接着看，第五个小段，幕后啊有一句话，观此，这发愿求生，自属当务之急。时时处处，我们都看到世尊、祖师殷勤恳切地劝导我们，唯恐我们把这一次的机会又错过了。所以我们只要记住像这个行愿品里面所说的十大愿，这个十个修学纲领幕后这个三愿呢，我说过了，是回向回向的意义是什么呢？是把心量脱开，真正能够恢复心包太虚，量周杀戒。要知道那是我们的本愿，我们本来是心包太虚，量周杀戒，现在这个心搞得这么小，真正叫可怜是可怜您这样。所以用这个方法来拓宽，来恢复常随佛学念念不忘佛陀的教诲这叫回向菩提这个其他的宗教我们也常常看他们的经典一切荣耀都归上帝，都归真主在佛法里面我们没有说上帝，没有说真主我说老师教导我们的我们人在世间呢，古时候这一个人有成就了，他一定把这个荣耀归给他父母，归给他的老师以报父母养育之恩，老师教化之恩，念念不忘感恩的心这个感恩的心便虚空法界这是回向菩提恒顺众生，是回向众生，这个里头最重要的是顺，顺不是暂时的顺，不是有限的顺，恒顺，无限的，永恒的。你看看诸佛如来、化身菩萨在九法界里面教化一切众生这给我们做了好榜样，顺。你想学什么都帮助你只有一种不帮助你，学不善的，你学的是恶的，这个不教你
只要是善的，没有不教啊！啊，大善小善通通教。不辞辛劳啊！啊，不怕辛苦啊，不怕劳累啊！哪个地方有求，哪里就有应。啊，世尊为我们所实现的。当年在世，那个时候要知道，没有交通工具。出家人都是走路啊，步行啊，走到哪里教到哪里啊。世尊的足迹走遍了印度啊，常常在旅行，最南端的到西南岛，今天的斯里兰卡，这种实现就是千出祈求千出应啊。哪个地方想请他啊，教教我们，他就去，只要有人请他就去啊。他的学生里面不少是菩萨了，菩萨没有人请主动去，做一切众生不请之友啊。但是佛呢一定要请啊。为什么呢？佛代表师道，尊师重道，所以一定要请，要请法。菩萨是同学，同学就不要那么严肃了，你不请我也来了啊。但是这个里头呢还有一个条件，那先打听打听能不能接受，能接受欢喜听，能听得懂，菩萨就来了，不请他就来了，恒顺众生啊。绝对不能执着一个法门。你说这个念佛法门多好啊，太好了，但是人不能接受啊，那就你就不能拿这个法门断出来啊。他想要什么你要知道，他能接受什么你要晓得啊，欢喜什么你要晓得，你的说法就契机了啊。这个是学经教的同学们要特别注意关机啊。诸佛菩萨为一切众生说法，契机契理啊，成功的教学啊，最后也愿普皆回向啊。普皆回向这个心量完全脱开了一丝毫的拘束都没有了，真的是遍虚空法界啊。虚遍虚空法界就是圆满的性德，自信的虚空法界刹土众生都是自信现的，为时变的啊。佛在华严上说得很好啊，为心所现，为时所变，普皆回向就是回向心性啊，
一切通通归到自性。事出世间所有一切法从自性里面发生的，最后还回归到自性的，这叫大圆满的。所以这个愿望不相舍利啊，你人在临命终时，所有一切都离开你了，你都带不去，这个愿望你能带去啊，无比殊胜的敬业啊，他跟着你走啊，一切时中引导其前啊，他引你，引你到哪里？引导你到西方极乐世界，一刹那间即得往生极乐世界。啊，十大愿王决定你引导你到极乐世界，啊，这是普贤菩萨的愿。观此，这发愿求生，自属当务之急。当时当下了，就是现前呢，务是要做的，即是立刻就要做啊，你要是真正明白了了解了，当下立刻就要做，其他一切要放下啊。我们在日常生活当中起心动念，言语造作，决定与经教相应啊，经教的真正的精神意趣是什么呢？读诵啊，受持读诵，为人演说，就这八个字。佛在经教里面所说的，我们全部接受过来，这叫受持啊，全部接受过来，完全变成自己的，自己的妄想分别执着，那是虚幻的，那是假的，那是业，不善业，通通放下。要把如来经教啊全部拿过来取而代之。我的看法、想法、说法、做法跟经教完全相应啊，这受持啊，受就是接受啊，持是保持啊，不能舍掉。一天不可以失掉，一刹那不能失掉啊，这受持读诵是温习啊，天天温习，温故知新啊，常时熏修啊，熏修久了开悟啊，悟了之后就为人演说啊，那就是落实在生活当中，落实在工作里头，落实在处事待人接物，为别人表演，为别人演说，一切为众生，不是为自己啊。啊，一切作为都是在表演呢，表演给众生看的，啊，这是觉悟的生活，啊，佛菩萨的生活，觉悟的
行业，觉悟的处事待人接物，念念觉而不迷啊。故佛菩萨的生活，这里头有大自在啊。啊，孔老夫子所说的学而时习之啊，时习啊，习就是我们今天讲落实，落实在生活啊，落实在工作，落实在处事待人接物啊，时是时时不间断。后面不亦乐乎，用我们佛法里面讲呢，法喜充满，真的快乐，法喜充满了。这个喜悦不是从外头来的，自信里面流露出来。幕后这一小节，今天得与如是诸上善人聚会一处啊，这是经文。所谓观音是指把手共行啊，把手是牵手啊，手牵手啊。啊，你在西方极乐世界，你跟观音大势至菩萨了。是手牵手共行的啊，经行的散步啊，聊天的 啊谈论佛法了，你说多快乐啊。文殊普贤轻微甚有啊，都是等觉菩萨啊。文殊普贤，你看华藏世界的，他们常常在西方极乐世界啊，甚友是最好的朋友，最殊胜的朋友啊，这是描绘你在西方极乐世界生活的状况，学习的状况啊，你的周边是哪些人？诸上善人呐，在熏陶有字，成佛无难呐，这一点没错啊。啊，我们讲常识熏修啊，熏习陶铸，这有原因的，不是没有原因的。所以极乐世界为什么成就那么快，成就那么殊胜？我们这个世间为什么不能跟他比？你这一看就晓得了。啊，在我们这个世间怎么能跟观音世智文殊普贤平起平坐？没这个道理啊。那就菩萨太高了啊！但是到西方极乐世界不一样了啊！怎么不一样呢？都是阿弥陀佛的学生，我们什么关系？同学啊！他们跟阿弥陀佛时间久，我们才跟他，身份呢？他们是学长，我们是学弟呀。
啊，学长当然要照顾学弟。啊，我们有什么问题，不好意思问佛，哎，问他们很方便的。啊，一天到晚生活在一起，所以成佛不难。下面这几句话，庆幸的话了，此生有幸，或见或闻，可不怨生语啊！啊，我们这一生真的有幸，实在讲太幸运了。你能够见到这个事情，你能够听到这个经典，你还不愿意往生吗？啊，你要晓得，这一往生就成佛了，这是世出世间第一等大师因缘，没有任何事情能跟这一桩事情相比。这是我们不能不知道的。啊，确确实实无与伦比。啊，这一桩事情要错过了，你说是多大的损失？没有人能说得出来。啊，太大了。一生成佛的因缘。啊，这个欧耶大师说得好。为什么你会疏忽？啊，这个疏忽是，哎，很想去，但是不肯认真修。啊，原因在哪里？不信呐，不是真信呐。啊，在一生当中，甚至于天天读这个经，天天讲这个经，半信半疑。啊，他信什么呢？还是相信这个世间的名闻利养，五欲六尘的享受，他还是信这个。啊，这个两者放在面前，他取什么呢？他取这个地方的名闻利养。取这个世间的五欲六尘，他不取念佛。错在这里，所以祖师对于这一桩事情很痛心呐。痛心不是说那一生没有机会闻到的。那是他的业障深重，他这一生遇不到。啊，痛心是什么？你遇到了，遇到这，嗨，当面错过。不能够依教修行。啊，依旧还随顺自己烦恼习气。啊，依旧还造作十我业，你说这怎么办呢？真正明白人，真正相信了，
他的样子非常明显，食恶业了，马上断掉了，他不会再造食恶业了，他决定啊修持善业道了。为什么呢？到西方极乐世界住上善人呐，你跟他们在一起啊，我们虽然不能上善嘛，也得下善善。你下善都没有的话，你怎么能跟上善人在一起呢？所以真正求生西方极乐世界的人决定断恶修善，这肯定的。决定呢与大菩提心相应啊，这个大菩提心就是我们常说的真诚，他决定真诚，一切时一切处，所以说一味真诚心呐、啊，没有二念呐、啊，决定是清净心，决定是平等心。决定是正觉心、慈悲心啊，念念起心动念跟这个肯定相应。我们知道这个人觉悟了，这个人回头了啊，这个人是这一生当中决定的生净土。如果说我信了，我天天念佛，念佛堂二六十钟我都不缺课啊，心地呢不清净，不平等，愚痴，自私，不诚实，不能往生。古大德讲的一天念十万声佛号，喊破喉咙也枉然啊。为什么呢？心行不善啊，只有口善，身口意三业啊，身跟意业不善，只有口一天到晚念阿弥陀佛，没骂人，去不了啊。你看无量寿经真的经文一打开，世尊就教导我善护三业啊，这是求生西方极乐是基本条件。头一个，善护口业，不积他过；善护身业，不涉略矣；善护意业，清净无染。就是十善业啊。念佛还要造业，将来到哪里去？地狱道去啊！啊，你们诸位看《楞严经》大势至菩萨圆通章，苏超啊，是清朝乾隆年间灌顶法师他的著作。啊，这个苏超最后一段是讲念佛人一百种不同的果报。头一句就是念佛人堕阿鼻地狱。我年轻的时候刚刚学佛了，看到这一段话了，我非常疑惑。念佛再不好，也不应该堕阿鼻地狱嘛。
怎么会堕阿鼻地狱呢？啊，我拿着书去请教李老师，我这到底怎么回事情？我想不通，没有办法理解。李老师一看他说：“哎，这是大问题。”啊，我不跟你一个人讲，啊，我在讲经的时候给大众讲。口念弥陀啊，不断恶业，他还造恶业啊！恶业里面最严重的，谤佛、谤法、谤僧，毁谤三宝，那怎么不堕地狱？你念那个佛不管用啊，救不了你啊！啊，这个里头，一般人最容易犯的自赞毁他，啊，就是在现在，我们也常常看到啊，无量法门，我这个法门好，别人都不行。你要晓得，每一个法门都是佛说的。你说那个法门不行不好，那个法门谁说的？佛讲的，不是谤佛吗？啊，法是佛说的，啊，不要说别的，我们就单单说无量寿经，这大家知道的。无量寿经有十二种的译本，啊，但是历代呢？有七种失传，传到现在的还有五种。五种，你要说这个好那个不好，都是谤佛，不能说。他要不好，怎么能流传下来？能流传下来，一定有流传的价值。啊，我们中国古圣先贤对于这个价值观看得非常重啊！你要没有这个价值，人家不肯给你流通啊。流通的成本很大啊，不像现在科学技术发达，印刷术发达啊，这个书本得来很容易，古时候不容易啊。就是算民国初年，算不错了。啊，民国初年我们看到的本子还是墨刻的印刷本，啊，很费事啊，一个人做一天，啊，八九个小时，能做几本书呢？啊，从前书是一卷一卷的，一卷并不多啊。一卷大概是六七十页，一天只能做六本。啊，我到金陵刻经处去参观，啊，木刻版的印刷，啊，现在比从前进步，从前用松烟，现在是松烟里面调的有油墨。啊，比那时候进步，还是刷，啊，木板一张一张刷了，纸放在那里，然后把它脱下来，很费事啊。啊，做一天八个小时啊，一个人只能做六卷呢。现在机器太方便了，啊，印个几千本
啊，三天四天他就完工了，就完成了机械化的作业。从前人工啊，所以书本的价值很高。啊，一般人家真的买不起书啊。民国二十几年的时候，啊，那个时候我大概不到十岁，啊，八九岁的时候，商务印书馆一部词源，它资源是精装上下两册，啊，这一部词源没有现在印的这么好啊！啊，多少钱呢？大洋五块，五块钱大洋，能做什么用途呢？跟诸位说，四口之家，一个月的生活费用，啊，四口之家了，一个月生活费用啊。你要去买书的时候，一部字典，你就晓得那个时候这个书是多贵呀！啊，富有的人家了才藏得有书啊！啊，那个书就像现在人家玩古董一样啊。当作珍宝来供养啊，读书都非常珍惜啊，书上面决定不能够圈圈点点不虚口啊，你要想圈点怎么办呢？你抄。所以从前读书的人说肯定的，他喜欢读的书他抄一本啊，自己抄一本呢自己可以圈点啊，可以用颜色笔来做记号啊，原来的书宝贝呀，你自己读了还传到底下一代呀，下一代还再传下一代呀，所以不能有一点点的这个染污啊，决定不能够损坏。从前对这个书本这样珍惜啊，哪有现在这样子？现在实在讲的是，就是科学技术太发达了啊，书本变成是廉价不值钱啊，大家不重视了。这从前呢真的是宝啊，好，现在我们再看第三段，顿超绝代，这四个小段啊，第一个小段，下凡众生念不退中，超尽四十亿因为粗度之等觉，为是凡夫却不列一生，必补佛位与观音世之无别。我们先看这一段啊，这是前半段
下凡是指的什么呢？凡圣同居土下辈往生的啊，就是下三品。生到西方极乐世界，他就念不退了。不但是念不退呀，圆正念不退。如果单单讲念不退呢，那他可以说他只能够等同初住菩萨。我们可以这样看呐。如果讲圆正三不退，那就不得了了。圆正三不退是谁呢？是等觉菩萨。欧耶大师在此地肯定圆正三不退等觉菩萨。所以超尽四十一个因位呀、这四十一个因位，菩萨的因位，是住、是行、是回向、是地等觉，41个位次真的是男性啊。所以你要是不是凡夫呢？他一生当中决定成佛，必不佛位啊。与观音师智无别啊，跟等觉菩萨没有两样。他是下凡众生的，在极乐世界都变成这个样子。这是西方极乐世界的事实真相。后面这一段说，若为十一生补处呢，却可名凡夫，不可名等觉菩萨。他是凡圣同居土下三品的众生。你要说他一生补处呢，不能这样说他。为什么？他是凡圣同居土下三辈的往生的凡夫啊。他烦恼一品没断呢、不能说他是等觉菩萨、这个事情此界教王所不能收，差王所不能列啊，教王教学教学里头没有这个状况啊！教王里面讲的啊，凡夫五乘佛法里面，你所学习的人天法了，五戒十善四无量行你学这些声闻学四谛法了，缘觉学十二因缘呢，菩萨学六度万恨呢，这是讲教啊！这些东西都没有办法适应西方极乐世界这个状况，怎么凡夫
跟等觉菩萨在一起啊，就好像小学生呢跑到研究班里面来上课，这成什么话呢？啊，刹王所不能灭，这个刹王是讲世界，啊，所有世界里头没这个事情，凡夫决定在凡圣同居土，决定不在方便有余土。啊，声闻缘觉全教菩萨决定在方便有余土，不在十报庄严土。啊，化身菩萨决定是在十报庄严土，绝不在凡圣同居土。这讲刹王了，西方极乐世界破了例子了。凡圣同居土的人啊，也跟等觉菩萨在一起，等觉菩萨是十报庄严土。所以十方世界这个教下没有这种事情，没这个例子，四徒里头啊也没这个状况，这称为特别法门。它特别在哪里呢？我们在这看到了，真的特别。这叫顿超绝代呀，啊，这一段很重要。你真的了解之后，你对于求生西方极乐世界这个信念，不但你能升起来，而且坚定。啊，对于这一生取西方净土，这是关键地方。当知无人大事因缘，同居一关最难透透。啊，这是讲一般诸佛刹土。凡圣同居土是九十六道轮回，出六道轮回呀，太难太难了，最难透透啊！佛祖说这个话，我们细心去思维去观察，一点都不错啊！啊，想想我们今天在同居这一关有什么能力超越呢？古来祖师大德说，末法时期除净土之外，你修学任何一个法门，你在这一生当中不能成就啊！这个不能成就是你不能超越六道轮回。啊，为什么？无论修学哪一个法门，你的定功、
一定是九次地定，你才能超越三界。三界里面四禅八定，四禅八定没有出六道轮回啊，所以你要想想看，你想能超越六道轮回，你这个定功要超过八定。楞严经上佛说的阿罗汉所证得的是第九定啊，九次地定啊，超越了。我们有这个能力吗？那现在科学家就是说呢，这就是不同空间维次，那照佛法里面来讲，超越六道轮回，这诸天有二十八层呢，三界二十八层天呢，二十八种不同维次的空间，你要超越二十八种不同维次空间，你才出得了同居这一关。古时候正法相法有人，末法时期不行了。这个话谭虚大师讲得好啊，你们看看谭老的书就知道了，看看谭老的影城回忆录，那是谭老的专辑啊，我跟他没见过面，但是我听过他的录音带啊，他在香港打佛七当中的开始啊，这个录音带我们现在做成光碟，我们这边有流通的啊，他这个开始的录音带我至少听过一百遍以上，我很喜欢听，很受感动啊，他讲得很好，他一生当中那个时候他九十岁了啊，禅宗里面不要说见了，听都没有听说过，说有一个人开悟了，没听说过啊，他说得禅定的，参禅得禅定的他见过，开悟的没有，得禅定不能超越六道啊！他那个禅定初禅二禅，说实在的话生死禅天呢，出不了六道轮回，大彻大悟，明心见性，才能超越。教下大开元节的，也没有听说有一个人。念佛往生的，不但听得很多，一生亲眼看见的，二十多个。常常劝人念佛求生净土啊，
除这一个方法之外，没有第二个方法。这个是谭老一生的经验之谈呐。那么他就是念佛求生净土的。他走的时候是坐着走的。现在时间到了。